都说娱乐圈中无真爱，刚刚惊爆的天后王菲与李亚鹏十年感情的终结似乎更证明了这一点。眼见王菲一路恩爱仍落得如此下场，不少原本感情稳固的艺人都忍不住为之唏嘘。不过向来乐观的杨千嬅似乎就远比王菲懂得御夫之术。日前就有香港杂志爆料，借老公生日及结婚四周年纪念的名头，杨千嬅送上百万豪华跑车讨丁子高欢心。眼见老婆如此大方，丁子高也迫不及待地开这辆白色名跑带杨千嬅一同现身朋友生日宴，期间更紧牵老婆玉手大秀恩爱。虽然经核实，这辆车登记于夫妻二人共同拥有的公司名下，但娶到如此富有又大方的老婆，丁子高也该感恩戴德了。而本就比老公大了五岁的杨千嬅当了妈妈后更是容颜憔悴，看着爱打扮健身的丁子高越来越容光焕发，难怪杨千嬅要掷重金来投老公所好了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